094核潜艇在台海上浮通行，岛内蛙声一片，而美军呢毫无反应，这才是亮点。观众朋友大家好，我是傅先生。这几天两岸之间发生了一件说大不大说小不小的事儿，那就是解放军的一艘094战略导弹核潜艇出现在金夏水道，从而在岛内引发了巨大的舆论冲击波。一些台湾媒体直接将094可能发生故障放到了重点新闻的位置上，而各路专家、台军方和台网民就好像发现了不得了的怪物，一时间舆论炸开了锅。按照澎湖渔民拍下的照片，这艘潜艇当时在距离澎湖约66海里、距离金门23.5海里的位置上，也就是说距离中国大陆的领海线仅仅11.98公里，而距离海峡中线大约20公里。094战略导弹核潜艇全程未下潜，而是一直上浮通行，它所带来的视觉刺激是非常强悍的。外媒将094级战略核潜艇命名为进级，该型核潜艇可以携带12枚洲际弹道导弹，也是中国军队列装的第一种排水量超过10000吨的潜艇。在台湾海峡，那些渔民当然是有眼福的，而其带来的震撼也是实实在在的。另外，按照台湾地区当局2019年推出的渔船目标通船及奖励做法，台湾外岛的渔民只要能够拍下094的照片，就可以领到10000台币的奖励。所以094这次上浮通行等于在给台湾地区的渔民送福利。对于094这次为何浮航，一时间在岛内成为了焦点。有些野专家认为094这是因为出现了故障所以才上浮的，但是他们忘了当时大陆只派出了一艘船为094通航进行警戒，而这艘核潜艇一直在按正常的航速在行进，根本就不可能是动力系统出现了故障。说白了，094浮航台海有一个最为重要的原因，那就是为了安全，也就是在确保通过潜水海域时避免出现搁浅，甚至于水道上的船只发生碰撞等情况。一般而言，中国的战略导弹核潜艇可以部署在渤海、黄海、东海和南海，该潜艇从巴士海峡返回其基地，那么通过台海的航线应该是最安全的。如果走台湾东部海域，就有可能遭到美军的跟踪。从历史来看，094也不是第一次上浮，比如早在2021年11月，一艘同型号的潜艇一路向北穿越台海上浮航行，2023年4月又有一艘094在菲律宾外海公开上浮现身。而这次上浮事件真正的不同，并非是岛内的蛙声一片给台湾地区当局带来了又一次震撼，而是美军的做法改变了。此前无论是094在菲律宾海现身，还是在台海地区上浮穿行，美军一定会派出 P8A 反潜巡逻机前来跟踪，并且往往会引发与解放军军机的近距离接近事件。但是台湾地区当局这次发现美军好像根本就不知道一样，不是美军不知道，更大的可能是中美已经建立了沟通孔，中方向美国进行了通报之后，美军为了避免引发擦枪走火的事件，最终呢选择了看不见。解放军这艘094核潜艇以上浮的方式航行台海，可能是想向美国传递特定的信息。欧洲太空总署哨兵2号卫星拍摄的图片显示，在这艘核潜艇的旁边还有一艘护卫舰随同，欧洲人能看见，美国人当然也能看见，但是美国人这次没有做任何反应。总体而言，这次094上浮通行台海几乎同时达成了两个目标，一是验证了美军是否遵守中美之间恢复军事交流之后的规则，二是震慑了台独，还给岛内舆论带来了新闻点。但是当中美两军恢复军事交流的效果被094上浮通行台海佐证之后，
台独分子难道就看不到背后的美军避战的逻辑了吗？可以说，有的台湾地区的专家是看到了其中的潜台词，而那些绿营的所谓专家采取的是鸵鸟政策，而更多的台湾民众感受到的则是震慑。